哦，好，昨天讲这样子的，好，好，所以元系我就昨天讲过了嘛，对不对？不然我就是写到别班去哦。所以我们要相信这件事情哦，因为元系它实际上它是走的是什么？代数式的想法，就是说你相信这个圆上这个方程组上面有无限多个点，而这无限多个点其实就形成了一个数对，哦，叫做 x 点 y 的数对。那很多答案，那它呢也有很多，而这个时候他们的答案呢出现共同的答案，比如说 m 点 n， 那这个 m 点 n 的答案呢，它就能发生什么事情？带回去原来方程式让等于0发生。所以我们相信这样的一个解，它其实是可以让它等于0，也可以让它等于0，所以它也可以让组合出来的这个方程组等于0。为什么？因为组合出来的这个方程组啊，就是利用上面这个方程组加上 k 倍后面这个方程组所写出来的，哦，所以它一定会等于0，因为它再进去会等于0嘛，对不对？这样可以接受吗？好，所以我稍微画一下，我稍微把它整理一下给大家看。如果没记错，昨天好像有写有用上去的，因为它不见。伤心，好，加上 k 倍。好，做一下啊，这个。好，对，这就是一个组合方程的概念，这样可以吗？好，这个组合方程呢，它拥有的特性就是它可以把你原来大家共同的那个解啊，也能把它纳进来当成它的解，也能把这个解当成我的解，这样可以接受吗 ？OK， 好，所以呢，我们就相信这个东西可以包含这个答案。好，那这个时候我们就要回过头来去想，那原来这两个圆有什么关系呢？所以我们希望它先建立在相交，也就是它们有交点的情况之下，我们再来进行讨论。所以西湾跟西渡，它们两个有交点。那这个时候我们开始讨论的时候，我昨天应该有告诉你说，这个被讨论出来是一个圆的一般式嘛，对不对？在 k 不等于负1的时候，我们会是圆的一般式。那圆的一般式基本上我们会可以给它3种怀疑，哪3种怀疑？第一个是不存在的弧，第二个是一个点，第三个是什么？还是一个圆。可是不存在，它明明就已经有一个共同的解啊，怎么会不存在？那第二个，你说它是一个点，它很明显啊，点会有2个啊，怎么会是一个点呢？所以后来我们就默默接受，它就是一个通过这2点的圆，这样可以接受吗？好，那为了节省时间，所以给大家看一下这个图。好，那这个图呢，本来是要慢慢画，那今天早上已经画好了。就是说我今天给你一个紫色圆，我再给你一个黑色圆，好。但是这个方程式啊，基本上我们在写的时候，要组合的时候，我们会希望那个解那个式是移到右手边来。这样子写，可是电脑它都不让我移过去，所以我现在只能写成这个东西等于4，就是这个紫色圆，大家能接受？圆心在底底，半径是2。好，另外一个圆是黑色的圆，叫做5逗点5是它圆心。好，半径是4，半径是4，这是2。好，那这2个圆有没有交点？有，就是 A、B 这2个点。好，那我们要求把这个4移过去，这个16移过去，之后我整理出了一个 x 平加 y 平减4加上 x 减5平。加 y 平减16的 k 倍，去把它组合出红色这个东西，那我就计算啦，结果它就自动帮我配方法配好了，它自动配了，配好之后圆就画好了。我加几倍？我加 k 倍，好，但是那个 k 我带的是这个，就是这个 a 0.35，好，那这个 a 我在这边改变，在这边改变，有看到？所以我只要改变这个 k。其实这个叫 k 啦，就是我们在讲的那个 k。我在改变的过程中，我就会把所有通过 AB 的所有圆都画出来。我用电脑画给你看，这样可以吗？不用看，耶，向左漂移，几分的表情啊，向左漂移，几个成语，向右漂移，无比小的表情。好，回来。好，我让你观察的这个东西，感觉就已经出现了，对不对？好，那老师你的 A 就可以这样变动。可是老师，我发现你在变动过程中有2种现象发生。我希望等一下我们来讨论这2个现象，你要回去想一下。就是这个圆永远都会通过 AB， 那永远都通过 AB 的点，这2个点的圆有几个？你想一下，有无限多个，对不对？好，那这无限多个里面，你会挑出最特别的那一个。好，哪一种会叫做最特别？好，最小的圆。我讲最小的圆，跟同学说直径也很好啊。你会通过 AB。
的圆有很多个，可是如果你把 A、B 视为直径的时候，这个圆会不会是最小的？好，请问一下，你可不可以把最小的找给我？如果今天我给你两个圆，你可不可以把最小的那个过焦点的圆找出来？再第二个，老师，你刚才在做的方法是不是用第一个圆的方程式加上 a 倍的第二个圆的方程式？好，就是 a 倍啦，哈。老师，那如果不信，你今天 a 是-1会发生什么事？我们想象一下那个现象是什么？就是这个方程式加上-1倍的这个方程式，那谁就会不见 ？s 平方就会不见。所以从组合方程的角度来看的话，这里如果我带，我把它放大一点。哇，他现在放大的是理工语的地方，搞笑。这电脑在搞笑吗？好。所以如果这个 k 我今天不等于-1是圆，但如果今天 k 等于-1，走开呀！如果 k 改成带-1的话，会发生什么事？你看得出来 s 平方就会怎样消掉嘛 ，y 平方就会怎样消掉。那你很明显，你就会变成一个什么 s 加什么 y 加什么常数的一个方程式。好，那这个刚好是2元一次，叫做直线的一般式，对不对？好，那一条直线一般式是不是也要通过这两个点？那就会形成一条线。好，那条线的感觉是什么？你看起来，所以我慢慢的让这个 a 等于-1，所以怎么移动？移到这边快了，快了，好，这条线看到了。有看到？你的圆在变动的过程中，其实是有圆，很可爱吗？好，不要理我吧，就让我自己看掉。好，所以这里是故意，不要真的不理我 ，OK， 好，是不是真的是一条线？来，我给你看一下，是不是真的一条线？没错，这样可以接受吗？好，所以我们得到原来我们相减之后就可以通过你们常被问的一个问题，好吧？很常被问的一个问题，通过此两元交点的直线方程式是多少？好，我现在给你两个相减数就好了，两个相减就结束。啊，老师你怎么知道？我不是从图形算出来的，我是用代数式算出来的。我用代数式去了解说，你要满足这个代数式，就是在这个上面的点，你要满足黑色上面的点。啊，你组合出来这个东西，我会同时让他们也会满足这个等式。那个满足的那个点就是 A 点，那同时满足紫色与黑色的，那就是交点。啊，你现在的图形组合出来是圆，那我就继续通过那两个点的圆。如果组合出来的图形是线的代数式，那我就是通过那两个点的直线啊。那两个点的直线就只有这一条啊，这样可以吗？好，那这一条线呢，我们给它一个很有名的名字叫根轴。好，我后面会提到，但是这个专有名词就请你自己看。好，所以我现在给你两个结论了。这个组合元系组合完之后，我们可以得到通过这两点的圆，但是呢留下两个重要的问题。其中一个问题我们已经看完了，就是如果通过这两点的不要圆直线怎么办？好，找到了，相减就好。但是我想相减也不尽啊，因为我今天会相减是因为我看着它是 S 比，它是往 S 比，那我就直接减掉了。如果上面它写 S 比，下面它写的是 5S 比，那就记得啊，给它上面放大5倍就好了。因为有时候方程式，你今天就去听着每一章的演讲之后回来就说，哦，方程式我都要5倍的数，就给他重录。算了，你们知道什么叫每一章吗？就是对啊，你看到这个方程式，你就说啊，这个应该是每章好，所以就放大5倍。原来这样的方程式算不算还是圆？还是啊，这没差，你懂我意思吗？这样是圆，只是说你不喜欢看而已。你喜欢看的是1，不喜欢就放大。好，那放大有时候是为了它的要求。OK， 这样好吗？这怎么了？这两天感觉精神不好。好，你想吐？不舒服，赶快去吐一下。最近那个什么，那个什么肠胃炎又流行了，因为人热交替的时候很容易吃坏肚子。他上礼拜那个他们学校有2个班，因为什么？通过他们快冬天了，还有肠病毒。对啊，肠病毒就2个班体课，那1个班体课他们就幼稚园都要体课。我儿子超开心，对不对？爸，我们再差1个班就可以放假了，再放1个礼拜假。不用补课，幼稚园要补什么课？去那边
哎，今天补课好，所以这个溜滑梯不用补滑5次，好，我每天早上去都有开心在溜滑梯而已。好，我回来这边好，那我现在还有留一个问题，就是老师，那通过这个2点的最小圆是怎么找？好，那我们等一下再找。好，可是我现在要讲另外一个问题，请问一下我在找的过程中，通过 A、B 这2点的圆应该是5000多个，对不对？好，所以按照我的假设，现在的假设方式是不是用C1加上 K 倍西度？好，那你先听我讲一下，C1是因为我在拖拉，它是一个方程组的代号，也就是一个多项式。什么多项式？就是这个多项式，这个多项式，我用C1来代替它，后面这个多项式叫做西度，就这样而已。好，那在组合的过程中，是不是 AB 通过 AB 2点的所有圆，你现在目前都看得到？没错嘛，对不对？好，可是我要告诉你，所有的圆都被你看到，但是就是有一个圆就是永远看不到。所以来看一下，哪一个圆？那个圆，左边这个圆有没有看到？有，你还是有机会组合起来，只要你们可以带多少？0。可是呢，我告诉你，你永远都看不到右边这个圆。好像快要接近，但是就是过不去。你说老师，你再放大一点点好不好？可以啊，我可以把它放大一点点，我让它最大值到100。我让那个 K 值再放大，你怎么样都看不到它。啊，你说老师要10000倍，好，我也可以，都可以。你要怎么样我都可以，但是就是永远看不到它。那为什么会发生这种事？为什么会发生这种事？它负的时候呢，我会负很多啊，我可以让它负的负很多，负很多啊，负很多的时候基本上就是从外面这个大圆要慢慢靠近它，所以我让它负很多，我来个负100好了。如果我不喜欢看负500啊。好，那你看一下哦，我让它负500，有没有很接近？好，有没有很接近？哦，对啊。到底要不要接近啊？你可恶！哦靠，怎么办？靠得那么近，竟然还不是那个圆哦，我等下会快转。靠得那么近，竟然还不是这个圆。好，所以请问一下哪个圆不见了？对啊，你这个组合方程永远无法组合出哪一个圆？右边那个圆。请问一下右边那个圆为什么无法组合？来，我们来看方程式。不是因为它大的，因为你在它前面乘上 k， 你有机会让 k 等于0，让它不见，保留原来的C1方程式有没有错？你要C1好 k 啊 ，k 带0就好。可是你这辈子永远都没有办法再单独看到C2，为什么？因为永远都有一个C1在这边。好，所以有时候也很感动，有一个同学我讲完这个，他就说老师，这就是你讲那个巧克力牛奶的问题。因为有去看线上的就知道。这前面我有讲过，任何一个组合方程它都有它的瑕疵，那个瑕疵来自于我们的偷懒。我们的偷懒在哪里？我们一个组合方程式的时候，其实在组合一个方程组的时候，我们有2个方程组。你为什么要求一定要1比 k 呢？其实正确的组合方式的话，应该是用 m 比 n 的比例去组合。也就是说，今天你在卖巧克力跟牛奶的时候。你应该有巧克力，有牛奶。你可以说我要用1杯巧克力配3杯牛奶，你也可以不要有巧克力直接牛奶，你也可以只有巧克力没有牛奶。但是照你现在的假设，1杯 K 杯，请问一下，永远都有1杯什么？巧克力、牛奶，你会决定要不要？但是我告诉你，你这辈子不可能喝到纯牛奶的，因为你用1杯巧克力配 K 杯牛奶，你没有纯巧克力，纯牛奶，你懂意思吗？这个梗自己回去想一下。哦，所以这后面我都会加一句话，叫做“可是瑞款，我们已经回不去了。”对，好，回来。这个等太久了，好，回来，不要理我，不然我自暴自弃了。没有，我从头到尾都没有让他知道我有那个东西，我发现这是太冒险了。我觉得他会跟我说，那如果你要买什么哈，我想说算了，我就不要，所以我就没有给他。所以自己买好了，没有，他昨天他超开心，我昨天贴的那张随便贴的图啊，在他的照片上面贴上去之后，他就很多朋友都按赞，就按100多个赞，他就超开心的。他说他发文说没有人按赞，这是多过。哦，对，很开心。后来晚上我就买一个蛋糕啊回去啊，给他吃，但是他还是给小朋友吃掉。对，这样就安全下装。
没关系，没关系，可以啦，可以啦。对啊，拜托。敷衍，你为什么不相信我？我以前有收过他礼物了。好，回来继续看。我是头很好。你们不要再让这个影片让我要剪很久，好不好？好，回来我们继续。好。我昨天用我们班的影片用到一半，后来我要转到一半，突然想到啊，中间我有讲到那个我在讲那个礼物的事情，后来我赶快就把它抓出来，赶快把它delete掉。哦，好险。老师站会怪怪的吗？对，怎么会突然瞬间一个跑过去又跑回来，跑过去又跑回来？好，然后我们回来继续看。老师，来。哦，就是40几分钟，到最后剩32分钟啊。对，比如说我们有10几分钟就蒸发掉，可是昨天录的那一张那个影片是应该是录到下个5分钟嘛，对啊，所以应该是上了大概55分钟，只出来30几分钟。我的废话率怎么那么高啊？好，回来我们不可以再废话。真的哦。有。你好，你这里是哦。来，回来。事情我们不能重蹈覆辙，想当年我也是。没教还把题目讲错，不是题目讲错，还留很多题目说还会写，没有把题目解决，还留很多题目。好，那我现在刚刚有只剩下留下一个问题给你哦。其实有3个东西已经呈现给你了，就是这个假设它可不可以变成线，可以佩戴复议。这个假设有没有办法找出最小圆？有，但是我还没解。第3个问题是这个假设有没有瑕疵？有，那个瑕疵就是稀度不会再出来的。听懂意思吗？所以请你在这个假设的旁边，也就是这个假设，我现在画一推测圈起来这个假设，它是通过希望稀度焦点的圆，但是除了稀度等于这个方程式。好，那我为什么要强调它？我告诉你，你未来在这种假设之下去算的答案，如果你知道答案应该有2个圆，结果你不幸算出来1个，那恭喜你。赚到了，另外一个已经现成的在这里了，已经有一个现成的在这里。OK， 好，那但是题目长怎样呢？现在来设计给大家看。OK， 这样听懂吗？就像之前我们跟你讲说斜率有瑕疵啊，然后我们就要善用那个瑕疵啊。当你发现那个答案少1个那你就说啊，那个就是前直线啊，为什么会找不到那个斜率啊？就是这样而已。OK， 好，所以我们来看后面这个题目。好，这一题，他说，请问一下，通过这个圆，又通过这个圆的焦点，而且还要通过这个点的圆方程式，基本上这个题目啊，我们的认知里面它已经形成这样一个图形感觉，有2个圆，他说有焦点，所以我要过这2个焦点，这是希望，这是稀度，那我要过这2个圆的焦点。的圆，我刚才已经让你看到无限多个了。好，那我希望那无限多个里面，我再利用一个点锁住这一个答案。P 点，好，那 P 点假设在这里。请问一下，你可不可以锁住这个答案？还是这个答案会有2个？好，这个时候这个问题很简单，因为我们去翻一下翻第2就知道答案。这是3个点，学校翻第2告诉你，我给你3点，有没有办法求圆？有啊，你有2种以上的方法，其实还有一种方法，第一种方法是祈求你当直角好不好？对，如果有直角就赚到，对不对？好啊，但是第2种方法开始就是140，先假设 s 平方加 y 平方加 ds 加 ey 加 f 好，带进去把 d、e、f 找出来，因为有3个点。好，可是这个方法我们很累，为什么我们很累？老师，我要先把这2个点找出来，所以你要解方程式，你要解方程式，那这个可以解吗？当然可以解啊。你的解法怎么解？我告诉你，先把这2个点圆导出这条线。那怎么导出这条线？很简单 ，L1 这条线用希望减掉稀度等于0就好，对不对？这个方程式减掉这个方式 ，s 平方 y 平方有没有无限有啊？好，你在做组合方程，所以它会过它们的交集，但是这个时候它已经变成2元一次，所以它是直线的1/4，所以它就过了这2点的直线。之后你再利用这条线跟这个圆去解联立就好，那你就可以解联立了嘛，对不对？就 y 等于什么带进去啊？带进去之后就 s 的2次式啊，就得到2个 s 坐标啊，就算好了。OK， 好，那算好之后你的
你的2个点就有了，再加上题目给的第3点，好，3点是你要做就是做了，可是你会很累啊，因为题目根本没有问这2点，所以这个时候你就会选择做哪一件事情？做希望加上配备题目，对，很开心。怎么做嘞？偷懒的做，希望，对，希望，就是它。谢谢，这叫智慧。希望加上，上面又眼头不见了。智慧啦，智慧啦，老师哦。好啦，就没差了，不要就不要。而且你字有点小。我们家会放大。哪有？我跟你讲，比方说，老师说这样好吗？我觉得好方便哦，因为我要 Q 前面就把那个简班啊，还有公班啊，他们没有讲话啊，所以我的方案是假设好了，这样可以吗？有点挑剔的，我写在黑板上字也不是不一样，左边是细笔，右边在标楷体了。好，所以这个假设就写好了。好，可是请你记住我的假设写好，这边要先等于0哦，你不要说右边还有数字你就写了哦。然后因为我们为什么不要这样子？因为如果你不是等于0，那你今天那个口型点带进去，这里不是0啊，这是等于一个数字啊，那怎么会让它等于0呢？你懂吗？我们在凑一个方程式满足那个答案而已，好，那凑好了，老师我就是 K 不知道而已。好，请问一下我这个假设有没有瑕疵？有嘛？留下一个瑕疵，它会通过这2个交点，但是你没有办法呈现出来，那个就是稀土。好，所以我们只要关心说，等一下如果找不到答案，你会不会就是它？或者是我现在一开始就来确定会不会是你？如果是你，好啊，带进去看看，1除1带进去，对不对？不对，好，发现不是，所以就是在这里找。所以这个时候你只要把1除1带进去就好。好，所以我把1除1带进去了，所以这是1加1减4加4减8，加上 k 倍的1加1加1减1减4等于0。好，那这里也算出来是-2，这里算出来是多少？是-6。好，所以分出来 k 等于-3。你算出来 k 等于-3怎么样？将它带上去啊，答案就出来，这是圆的一般式。这带进去，这圆的一般式，如果你嫌它不好看，那你就请你把它转换成什么标准式就好了。OK， 这样可以吗？好，所以这个圆就写完了。同学昨天有说，老师这样子，你把这个页面转到下一页的时候，我就看不到这个页面了。所以我回去我想了一下这个问题，所以我以后会把页面存在云端硬件上。如果你想要看，你抄不完的话，你就自己上网去抄就好了。这一本可以让你画画。要我要收什么？我要收金吗？有被吓到的过来收金是这样 ，OK。好，我们试下下一段。还有我把这个带进去啊，这个方程式不就在算吗？这里是-6啊，这里是-2k 啊，所以-6等于2k 啊，所以 k 等于-3啊。我在解这个方程组啊，因为我把1除1带进去啊，因为你要通过啊，懂吗？好，那我们来看一下这里。老师，通过一个点，为什么我的圆只会有一个？很简单，你看一下。因为我的数值那个表已经太大，我轻轻动一下它就好很多，所以我把它缩小一点点，负5到5了这样就好了 ，OK。所以在跑动的过程中，你有没有看到它其实会有一个，只有一个而已。那为什么只有一个呢？很简单啊，因为你要通过3个点啊，3个点形成一个什么形？
三角形啊，三角形，你现在在讲的这个圆就是这个三角形的外接圆，你国小国中就学过了，外接圆只有一个啊，我可能找了2个 ，OK 就这样，好呛，难得我也只有这个时候可以呛一下的。你都比熊像，什么都说你幼稚园。不是生存就会了吗？这样子啊。有每一天都在幼稚园。刚那个就这样上完了。对啊。那我这样就可以直接不拍照干嘛？还好。带回去啊。带回去啊！这个就是我们的答案啊。他不是在问方程式吗？那我帮你带回去。不用再开对不对？你说的好啊，如果是我改就不用再开了。因为它题目有漏洞啊。他有告诉你说，请你找出圆的圆心吗？没有，他有叫你找出圆的半径嘛？他叫你写方程式，他这不叫方程式吗？对啊，那你为什么要挑剔我嘞？对，就是这样。你懂吗？题目叫你做什么，你做一大堆，你说它不漂亮，那你就把它变漂亮，那是你家的事了。对啊，你想要变漂亮，那是你家的事，对啊。怎样？对啊，除非他今天题目最后写请用标准式呈现，那你就要把它打开，用标准式呈现，你懂我意思吗？OK， 好，如果你讲这件事情的话，我只会跟你讲说，对啊，我之前有曾经跟你讲过说，你怎么可以相信一般式打开都会是圆的？一般式你看到一般是圆的，一般式你怎么可以相信它是圆？所以我在前面才跟你说，你看到一般式的结果，你应该要配方成标准式来告诉我说，真的它是圆。可是今天这一题不用告诉我，为什么这一题不用告诉我？因为我刚才已经有验证给你看了，因为这个叫做组合方程，而这个组合方程我们已经抓住，你组合出来的一般式只有3种下场，不是个东西，4个点，4个圆，就是3种东西。不是个东西怎么会有交点呢？4个点怎么会交2点呢？最后对，它是圆，所以我相信我这个东西就是圆，所以我这个就是用代数式去形容这件事情的方法。你们前面3.4的时候，我是在讲3.4为什么出来一般式你要相信它是圆，当然是不能相信啊。为什么？因为3.4它又没有从头到尾都没有让你感觉到它是圆的现象，你懂我意思吗 ？OK， 好，所以这是我的说明。好，那我留下这个问题给大家，请你把它完成，放上去哦。